如果你在核弹爆炸时躲进冰箱里，有些人认为它能让你免受爆炸伤害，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？冰箱也许可以为你提供一些最低限度的保护，防止最初的热量和辐射。但如果你离爆炸地点很近，那么爆炸的威力可以将冰箱猛烈地抛向空中，从而造成更严重的伤害。如果世界上最大的核弹落在纽约市中心，50兆吨的爆炸力将瞬间蒸发半径2英里内的所有物体，冲击波可以将20英里外的建筑物夷为平地，直径超过5英里的火球将点燃其路径上的所有物体，冲击波将震碎新泽西州的窗户，巨大的蘑菇云将上升到40英里高的空中，核污染将持续数十年，没有人能够存活下来。所以工程师们想要在纽约地下建造一座地下城市，通风井会延伸到地面，吸入新鲜空气，而隐藏在街道下的电网能维持其运转。一旦地表发生灾难，那么他们就可以躲进这座地下城里。但想要炸出这么大的空间几乎是不可能的，即使他们能做到，整个纽约市也很快会塌陷。所以这个想法一直没有实施。